有开心的欢乐的年轻的现在把头看到我往前让我让你热烈热烈因为呢今天要组织好进攻组织进攻大家一起看好行情在四号位的奥运航空都打中不要场上气氛异常的活跃四十八把球刚开始后有十二个扣快球这边的把球接起来给四十八再次进攻三号航空扣球这边的先加强拉网这边的后排把球接起来好三号队他们小球比较好慢点比较好高兰快球掩护有三号狼群这边对日本的比赛是第一局中国队7比8领先这边在三号位打短平快中队后排把球接起来三号狼群的扣球二号球狼群的四号位的直线扣球日本队防守很严把这球接起来了狼群再扣二号球发球线日本队发球线2比9日本队发球球中队给预判接好了三号狼民的扣球日本队双人拉网把球拦过来先中队再组织进攻背传好球还是在二号位的高点的强攻只有三号狼民把球扣中现在狼民又得到发球权现在比数是9比2进日本队小川把球传来以后在三位的吊球中队把球接起来中队把球接过网日本队的防守反击小川把球传来以后八号的吊球中队把球传好以后现在三号狼民再组织进攻快球掩护平拉开好球三号狼鸣快带球发出龙挑球中队由三号狼鸣吊球听一下告诉裁判我们按照这个情况对方开起来以后由狼鸣在四号位的强攻今天的这场比赛中队一盘没有接好中队现在由三号狼鸣在做球日本队双拉网是三中队一盘没有到位中队在组织强攻中队只有三号狼鸣在扣球狼鸣把球扣在后在今天的这场比赛里面只要拿两局中国队就取得了这届比赛的冠军中队现在和三号狼鸣中队七号张方把球背起来张方现在后排把球打过网中队五号小川内盘三号李源的吊球三号狼鸣扣得分停好了小川发球中队把球传来以后前方外球由三号狼平打一个短平快另外一个承办给他做掩护再打快球继续打中现在是由一号张玉子在发扣高球中队现在六号孙敬芳传来以后现在是好球三号狼平扣球球上球以后直接现在中队有多么的发球对于观众的呼喊声马上就听得很近的这个观众想说话跑到这里这个服一服很好看现在组织防守反击跳起来狼鸣扣好球球打得真有力量现在是7比2现在黄赖发球黄赖发三号飘球现在是6号孙敬芳把球传来以后有三号狼鸣在高点强攻球打中了日本队一号张玉子的发球后路上球中国队现在孙敬芳丢二传孙敬芳传来以后